一路过很多城市，一路看很多人群，匆匆忙忙地在星辰里睡了又醒，飘忽不定，这也是一种麻痹。直到我看到了你莽莽撞撞靠近，每一个细节都牵引我放下心里，让心自然地休息。你就是我的风景，云高风轻，不走下去，停在这里，视线里都是你，全部是你微笑的表情。手记就特别想去台湾，然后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了就是公费去台湾留学交换的机会，就特别感谢他们，谢谢 TFBOYS。TFBOYS 永远永远在一起，我们一直在。希望你们能够坚持下去，不会有多少机会。然后，我们的台下永远和你一起。已经走过了四年了，未来的六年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六年一起走，十周年等你们。像个小孩以后会每天都要开开心心、健健康康的，然后做尽量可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，不要被。烦恼所束缚，加油！我们会一直陪你们走下去的。对，晚点恋爱，三个可以好好长大。一生团，一生团，我们的征途是星辰大，我们的终点是澄海昌鹏，我们的约定是十年之约。然后最后我要说，你若毁我澄海，我必砸你灯牌。一直向前，然后让澄海永远绽放。希望就是下一次可以陪我们走十年。我特别感谢就是这些在背后支持他们的人。星星是一个特别棒的站子，然后希望星星能在以后的十年、20年、30年以后，星都会有星星的陪伴。希望越走越远，越办越好。你就是我的风景，云高风轻，不走下去。停在这里，视线里都是你，全部是你微笑的表情。